王司机还在啊，马上2台 CT125，前车友要把这个木箱换掉，换成我们家的变形装甲绿色的。小王司机都还没走，你可以看一下。箱子还有滑轨式的后架都拆掉了，待会我们要准备把变形装甲绿色的装上去。色的变形装甲哈，很搭这一台绿色的 CT125，待会我们看它装上车的效果。绿色装甲上车了，车主呢也很开心了，特地从沙鹿过来哈。现在我们在教车友整个的操作方式。这是我们的装甲的箱子，另外一边也把它打开。这是高手。啊，小王司机他走了哈，有人赶快躲起来。这是我们喜欢户外旅行哈会用的餐桌。阿忠来自我们沙鹿地头的粉丝，今天看到我的影片，他特地过来装了这个变形装甲2.0。来，阿忠跟大家装箱子要找谁？装箱子找你哥。谢谢。好，拜拜。好，拜拜，走了。好。